我有话对你说。好啊，你说。学校规定宿舍区不能够开车，你凭什么可以开进来？你不可以，我可以，因为我们不同。你说话能不能？妈，不要说了。我刚才的话你听明白了吗？不要再和小豪交往了，我们家可不是你这种月考考倒数前三的人能够够得上的。在为人处事交朋友之前，先掂量掂量自己月考考多少分。那你最好掂量一下你儿子到底够不够成，有泰国血统吗？好大的黑头。妈，我儿子好像没有少给你补课吧？你儿子的课我一节都没有听过，你儿子上网扒拉钱还是我给的。好了，不要闹了。你听到你妈说什么了没有？你妈说我黑头大，我今天刚刚从微信群里面买了赫赫巴油来涂黑头，她居然敢说我黑头大。我告诉你，黑头大的爱情就是一盘散沙，连挤都不用挤，自己就黑了。我们分手吧。你用赫赫巴油来洗黑头？首先呢，我们要明确一个概念，什么是精油？精油呢是植物经过蒸馏萃取出来的一种产物，由于制作方法和工艺十分复杂，所以正经的精油价格非常的贵，一般一两毫升呢就要卖到1-2千块钱。而你几十块钱、100块钱就能买到的赫赫巴油、茶树油和葡萄籽油，其实呢是用蕴含在植物种子里的脂肪直接榨取出来的。这个东西放在中国有一个统称啊，叫做菜籽油，和你爸妈炒菜用的花生油是同根同宗。那么为什么他们可以揉搓掉我们的黑头呢？其实道理也非常简单，我们的黑头呢就是我们皮肤皮脂腺分泌出来的一种油脂，那油脂呢是不溶于水的，但是油可以溶于油啊，因此我们用油类产品去揉搓黑头的时候，确实是可以把这个黑头给溶解掉一部分的，但是你能溶掉的呢也仅仅只有那一小部分氧化掉的油脂，剩下的绝大部分你就不要指望了。黑头呢毕竟是我们身体皮脂腺自行分泌出来的油脂，生长环境其实是很单纯的，但是精油呢在生产运输和你揉搓的过程中必不可少的会进入一些杂菌和有害菌，这些东西一旦进入你的毛孔就会肆意繁殖。不仅如此，精油的芳香体系其实非常的复杂，作为植物性的提取物，每一种精油都有不同的成百上千种的化学元素构成，这个纯那个分的，连医学界都搞不明白它们的作用机理是什么，很难保证你不会对其中一两种成分过敏。常常有人用精油搓完脸之后，第二天脸上长了一脸的闭口和粉刺，更严重的还有可能会引起玫瑰痤疮，就是我们说的酒糟鼻，整个鼻子肿得像个火龙果一样，你再想治就很难了。比如我本人。既然你这么说，那我不用总可以了吧？我滴到加湿器里面熏房间总可以吧？用不了的精油呢，拿来涂一涂皮鞋、沙发、手跟脚就算了，千万不要随便加到加湿器里面。不少精油它在生产过程中一定会添加入芳香剂和防腐剂，这些东西一旦被我们的加湿器雾化之后，很容易被我们的眼睛、鼻腔和肺部的黏膜吸收，长期如此呢，会对我们的肺部和我们的支气管的上皮细胞产生刺激，造成细胞损伤，引起不同程度的疾病，比如说过敏、鼻炎、结膜炎，甚至是哮喘。这个时候一定会有同学来跟我杠，说国外就是有芳香疗法这么一说，说我用这个薰衣草精油就是睡得比较好。其实呢，这个在国外有一个代名词叫做替代医学，就是说你无法去判定为什么这一类东西会对这一类人群产生这样的效果，所以呢无法被判入正统医学。你说用精油能治失眠，古代人还说吃屎能退烧呢。你们这个是什么群呢？你们这是害人不浅啊，在你那群组出来。想知道明星换头变美的秘密，就关注新氧的微信公众号吧。